好，谈到这个黑心油事件，这样的一直卷下去哦，现在似乎这个统一也要被卷进去了。但是为什么听起来好像似有若无的感觉呢？那到底有没有在查呢？感觉上这个一波大家都在说还有未爆弹，还有未爆弹，有的未爆弹爆了一下，好像没有后续。那后续到底是怎么回事？啊，听他说有八大厂，哎，为什么好像也没看到八大厂到底有什么调查的后续吗？这到底是为什么？对，我们言犹在耳啊，就是还记得我们江宜桦院长说过，人民啊，你要有心理准备，未来还有两颗炸弹。那我们今天等了大概两个星期啊，这两个炸弹似乎也没看到爆开。当时有查到所谓的就是南桥化工，又来说他一次了。当时南桥化工出来说啊，中了就是这一家。事后证明又是大乌龙，还惹得澳洲说你们英文很烂呢，这个工业用油跟产业用油都看不懂，羞辱了我们留美的这个江宜桦院长。哎，江宜桦院长，你不是留美的吗？你连工业用油跟这个生产这个产业用油都看不懂的时候，那我们老百姓怎么办？怪我们教育体制越来越差。但里面的关键就是现在所有的焦点。是在那22个小时跟两个小时，什么叫做22个小时跟两个小时呢？我们先说短的好不好？那两个小时指的就是彰化先拿到了公文，两个小时那时候是5点钟，接着才是屏东拿到公文，那已经7点钟了。而且一个公文是有加密，一个公文是没有加密。你卫生署，你的卫福部在怎么讲，你也没有办法解释为什么一个要加密，为什么一个不要加密。而加密那个没有责任哦，那个是不要去查厂，但不加密要去查厂，懂了吗？先拿到5点钟拿到的是彰化，它有加密，然后7点钟拿到的是屏东，它没加密，但是加密的不需要去查厂，因为在总公司，但是不加密的要去查厂，这是什么鬼事？你可以接受这种事情吗？好了，后来呢，还有更有趣的事情是，其实我后来有听到一个消息，是彰化说，哎，我没收到，你再寄一次，就再寄一次，还是有加密，那屏东的为什么没有加密？这有到现在也没有人可以告诉我答案。还有一件事，为什么说这次牛油事件不在里面哦？因为猪油、牛油跟椰子油这两个完全不一样。我们知道 Seven 在过去这段夏季里面最热销什么东西？哇，几乎每个要排队啊，就是那个甜筒，就是我们说双麒麟、你知道双麒里面最重要的东西是什么？就是椰子油。对，椰子油才能让它看起来凝凝固固的。那另外一个部分是不是牛油啊？牛油是什么东西？因为统一的现在确认，他说的泡面全部都是用。为这个我们说的鼎新的牛油，那这关键22天到31号才发现啊，有统一有中了，对不起哈，那时候牛油全部已经吃到肚子里了，没错，而夏季也过了，来那个许明能你过来，许明能过来，我有吃麻辣关东煮，我一定要吐一点往你脸上丢，因为你知道了，你在22天、30天的时候才告诉我们说这牛油在里面，你不要再说什么，你过来，你到这现场来，我把我吃的关东煮这个吐呕吐物、呕吐物往脸上丢，因为你让我们所有小朋友，你知道吗？关东煮吃最多的是谁？都是年轻人、上班族，这些将来是要生小孩的，这些将来是要为国家所努力的人。你这个许明能，你刚才讲的什么废话？在第一节的时候说啊，我搞不清楚什么牛油跟猪油，越南的公文就说全都是饲料油。你真的要来这个电视店，我把我呕吐往你上丢，你要不要吃进去？因为里面就是你没有下架的牛油，你让这个所谓像统一这样的厂商又让他逃过一劫。统一每一次都中，统一你什么时候不中？你也是大陆企业。等我刚才那个副总讲的这个所谓国安问题，你要不要来看看你到底对台湾做了什么事？是杰明哥，我们来看一下你刚刚说每一次都没有啊逃掉的统一历年来的食安事件。在1986年的时候，苹果面包就有中毒事件。2004年，消基会检查出了这个统一的鲔鱼蔬菜双色三明治，还有牛奥良辣鸡腿三明治，以及泰式青木瓜沙拉，它的这个生菌数都超标。那么泰式青木瓜沙拉更是检出掺有漂白剂啊！2009年，消基会呢抽检了统一超商真麻酱凉面，生菌数是超标的。2011年，统一有多项产品被验出含有超标的塑化剂。那么到了12年的时候呢，台北市卫生局抽验出了统一生机公司的有机柠檬汁。也含有塑化剂。我们再往下看，2013年关东煮，你刚刚讲的，你吃很多的 Olen 产品遭到检出有毒的顺丁烯二酸苷啊。那么统一食品代工厂的布丁啊、瑞穗蛋卷冰淇淋啊，这就是夏天热销的。好，这个冰恋巧克力双旋冰淇淋等等，都有工业原料遭到检举，那么查封下架。消基会在这个2014年又公布了这个抽查结果，我们看到这个塑胶包装食品盐烤猪肉夹心饭团验出了塑化剂，统一超商的肉丝蛋
蛋炒饭也有正义这个饲料油，统一企业生产的统一面、满汉大餐、阿 Q 桶面、来一客、Seven Eleven 的麻辣关东煮等19项产品都沾了鼎新越南的牛油。哇，事实上呢，我们就一直在讲正义的时候，一直提到统一，但是为什么迟迟都没有看到政府有动作？到底把人民的这个健康、食安问题放在哪里呢？总统声望也直直落，但是昨天马总统在嘉义辅选的时候，居然推说正义油品的问题不是在他任内所发生的，而是在他执政前一年所发生的事。结果作家张大春忍不住痛骂，说马总统尖角旗开得胜。南下嘉义拼辅选，总统不忘提食安。发生的时间不是我们任内，但是我们任内发现了以后，我们立刻就承担起这个责任，严查重罚。强调食安风暴不是他任内发生的，因为很重要，所以一定要重复再讲一遍。这些案件是我们这几年发现的，但是它是什么时候发生的呢？发生的时间从高雄地检署的起诉书里面看得很清楚，从1996年1月1号。尽管总统拼命解释，但就连作家张大春都无法接受，在脸书上痛骂总统能把发生和发现如此切割，已足见尖角。发生于马英九就任前一年，而持续在他任内继续发生6年，而未被发现的事实与历历俱在，怎能视若无睹？马总统已经执政6年了，不要像小孩子一样，怪天怪地，就是不怪自己。张大春还说，当马英九睁眼说瞎话的时候，尤其是将发生视为一次了结，将发现攘为己有的时候，是比贪腐还令人愤怒、鄙夷与唾弃的。而从执政那一天起，你的眼睛就没有人，就没有责任，没有这个国家了。一篇短短800多字的文章，看得出总统试图切割发生与发现，却也无法掩饰任内拖6年才发现的疏失责任。记者综合报道。我想在这个时候大家还去谈到底是谁的责任，到底是蓝的问题、绿的问题，是这些事情发生是不是在马总统任内发生的，我觉得这对民众来讲是一种很大的反感。因为卫福部的这个延迟造成了很多人多吃下了2个星期的这些恶心的油，那我们的政府官员还有这个时间还有这个兴致在推说这到底是谁执政的时候发生的事情，我觉得杰明很伤感情啊，是非常伤感情。其实马总统，麻烦你去查一下，卫福部都有公布一个叫做老人痴呆的数量。其实，在你任内这5年当中，老人痴呆速度是增长，速度非常惊人。更不用说洗肾人数也大幅的增加。在场来宾都在笑。如果马总统说这个老人痴呆，我知道，我知道。那如果你再仔细一查看，这几年就是特别这4年哦，就是所谓人工受孕的比例也创新高，特别是在台北跟新竹这2个区域是最佳严重。马总统，如果你一把所有你的责任全部都推给前朝的话，那你就不用当总统了。而事实上，不要忘记了，大幸福是在2011年成立的，大量的进饲料油也是你任内的。你再讲这样去，我再问一件：谁是把101给出卖的？谁是把4G给出卖的？谁差点把中嘉也卖给了国安问题有的？刚刚副总统讲的这个，我们说魏家，哪一件事不是在你马总统任内？难道是阿扁做的吗？马总统，我们再回来看你最心爱的一家企业叫统一，这是非常神奇的，到现在我们都还没有答案。为什么当时关东煮被查出来顺丁烯二肝之前，他就先下架了？还记得吗？谁知道？竹淀粉还没爆发前2天，统一就把关东煮下架了，就那时候不卖，因为杰明非常喜欢吃关东煮啊，因为1-2根肚子就饱了，再加上一个已经掺了牛油的那个麻辣的那个锅，所以你有老人痴呆症状。我一定，我现在已经有了，我跟各位报告。所以呢，这个有毒的顺丁烯二肝，为什么这个消息还没公布之前，我们的这个统一就先知道了呢？太神奇了，就好像牛油等到它全部用完的时候才爆发，统一有用牛油。第二件事情。讲到这里面啊，其中的关键叫做我们说的统一旗下生产有关牛油的部分。我请问观众朋友一个问题，你知道统一有生产油吗？统一有生产油，你不觉得这个情况跟一个情况很像？还记得当时正义他的罐头里面的油，他不用，就是我们说的不用自己的，对，不用自己用谁的，用强罐的。那强罐为什么强罐？因为强罐在用他之前的半年，他用了恶心油，他跟这个屏东买进的恶心油没多久。哇，伟大的这个正义立刻换掉自家的正义清酱油，晚用这个强罐的，那你不觉得这个很像吗？统一本身是生产油脂的哦，对，他自己也进口牛油哦，对，结果他不用自家的油，
为什么要去买这个我们说的大幸福的油？而大幸福总经销是谁？又是魏家，他们在大陆厮杀的不是很厉害吗？今天统一他装可爱说，嗯，那是我们一个重要的股东是一家日本厂商他进的，所以我们不知道。喂，统一你自己生产油，你为什么不用自家的油呢？所以从那个角度可以看出来，这里面真的有个光怪陆离的手，这个手他操控台湾的任何食品爆发危机的时间序列。请问一下，这件事也是阿扁干的吗？是，我们稍后回来继续聊。